眼前这78岁老翁是人称挂包级的廖荣吉，而他只喊要砍的对象竟是自己亲生儿子。我来推一下喂，你卖当啊？你话太无对哦。你卖当我也在。亲生父子互砍，警方到场，两人还很激动。你赌好赌无对啦，你话赌无对啦，好啦，卖讲啊，好啦，卖讲啊，好不？但好端端的父子为何反目？原来和已经办了32年的街友宴有关。材料已经买。1-2万斤的材料好了，你材料没买了，要丢掉没法多嘛。有点于心有余力不足了，78岁的老人又没有收入，那最后养老金呢，就要投下去的哈。其实我觉得于心不忍。每年席开600桌的街友宴，廖荣吉总是亲自张罗，就是要照顾地方街友。今年也已经花了200万准备好食材，但儿子极力反对，气得父亲说要找接班人。洗澡吼，迄接班人叫他跳啊！伊讲啊，你歪做就歪做，我歪做。伊个迄个餐具，我讲接班人吼，我个餐具就几百万，餐具设备，我讲你若要接班的，我餐具设备几百万送你。希望他回归家庭的啦，回归家庭的啦，那个家里他可以含饴弄孙啊，安享天年啊，对不对？万华这些街友老人啊，啊，或者说伤残人士。他需要的话，来我们这边使用，完全免费，都不用钱。那这个传统呢，我们还是依然会继续保留下去。好，那我们就不要再做那么大了，就停下来。父亲坚持传统依旧，儿子却心疼父亲年事已高。为了已经有32年的街友宴，父子俩吵得不可开交，甚至大打出手。未来这热闹同乐的街友宴，今年过后恐难再现。记者廖凯晴，台北报道。